我们看下一段本文，若起正真般若观照，一刹那间妄念俱灭。他说，如果我们对于自己的内在起了观照，以智慧来观照，智慧是什么呢？是实相。对于内在心头一丁点感受正在发生的时候，去观照那个感受组成的实相，这个感受是多热多紧的东西所组成的。但通常我们越热，我们的愤怒越大，越紧我们的哀伤越深，你知道那个就不叫智慧，因为这个热跟紧它的实相就是热跟紧，再也没有别的东西了。若是我们能够观照到这个实相，往内觉观，眼睛闭上，往内去感觉，叫做观照，去感觉心头内发生的微微真相，看得到这个真相，烦恼霎时可以解脱。所以一刹那间，那个代表烦恼的意义跟那个捆绑那个力量好像不见了，叫做妄念俱灭。这个是告诉我们呢，要解决我们的三千烦恼丝，世上所有一切的烦恼尘劳，那个烦恼从哪里解决呢？就是对于内在心头的实相的观照，一刹那间就可以解决。但这个意思并不表示这一刹那解决了烦恼，下一刹那就能够永保那个清真，不表示这个意思。那下一刹那也有可能那个迷惘又来了，那个烦恼又攀上心头了，那个解决的方式呢，还是只有一招，就是对它起实相的观照，永远都是只有这一招。所以心经的第一个字啊，观自在，以观自作为开头，以自在作为它的主轴，这个妙诀就是这里所谓的般若，观照这个般若叫做观自在菩萨。若是自性，一物即至佛地。佛是由什么做的呢？是由本性造化而来的。佛是由人做的，但人跟佛之间是有差距的，人跟佛毕竟是不同的，虽具佛性，但人跟佛毕竟究竟是不同的。那这个不同如何慢慢的去接近，从人慢慢的接近到佛呢？这是怎么做到？靠我们本性的造化。所以因此要迈向修行的第一个要务，就是认识我们的本性，认识我们的自性。性是造化的原理，是造化的泉源，本质具有的一个造化的机制。一个苗怎么变成神木的呢？靠的是什么呢？就是造化。造化这两个字不容易懂，听了麻麻啦，但是却是最重要的字眼，你一定要一再思索这两个字，造化。小小的苗怎么变神木？靠的就是造化。一个人从出生莫名其妙就老了，靠的是什么？是人的特有的造化。一个苹果树几年后就长出苹果了，靠什么？造化。人若能够圆满他的本性，能够圆满那个造化规则，从人慢慢造化出来呢，就是佛。上古时代的人呢，那时候人类还非常清真，小小的小孩子在天上就会飞了，那是造化的结果。所以一物即至佛地。当我们往内开始用实相来观照我们内在生命的一切真相，让那个感受维持非常清真，这一点很重要，因为你的烦恼挂碍都来自于感受，对不对？这什么感受，那什么感受，他给我什么好感受，他给我什么坏感受，你的烦恼都来自于这里。感受毕竟在你身上，观照自身感受的实相，不仅可以放下我们的所有的烦恼挂碍的之见，解除你的所有的烦恼，现在我们人世间所称的情绪管理，它不只是可以解除烦恼，还可以见识到你的自性，可以取开你的自性。性是内在契机的造化的原貌，造化的规则。当这个造化之性、造化规则取开的时候，那个造化跟佛是没有两样的。佛是经由慢慢造化而来的。那么当我们心的烦恼一清净的时候呢，干扰性的因素就已经拔除了，因此性呢自然会展开。性不容易懂，但我们来思索妨碍本性的东西是什么，把它移开，让它去造化，就能够得到它的奇妙。
好像一个蛋放着，经过造化就变成鸡，对不对？啊，你旁边呢偏偏放一个微波炉，那个蛋呢终究是臭掉了。如果让它造化出来，也有可能是残缺的，对不对？那你要了解这个蛋里面的造化，你微波炉又不拿开，你又想了解蛋里面的造化，去调整那个造化，让它生出一个健康的鸡，这何等的困难啊，根本达不到，因为你无法了解那个奇妙的造化。但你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你就是把那个微波炉移走。造化的奇妙，本性的奇妙，无可言喻。但是呢，你并不需要了解它，你就可以得到它。好像你并不了解你的肝怎么排毒的，各位对不对？但是它自己就排毒了。你只要把影响肝的排毒功能的不利因素都移走了，那它自然就排毒了。你读不读书跟这件事都无关紧要的。你会不会讲英文跟这个事也无关紧要，会不会数学跟这个事也无关紧要，因为性是本来就已经具足，坏就坏在干扰了它的因素。那干扰的因素是什么呢？就心，把心的妄见拿走，把心中的烦恼拿走，本性本质具足，那一刹那造化与佛无二，但不表示那一刹那呢，也就是西天的佛。你可以说啊，你是地球上正在造化的未来佛了。就像小狮子，小狮子虽小啊，但是它有可以成为狮王的因子，对不对？你不可以轻视它。未来它是狮子，但它现在成大狮王的造化正在身中发生，我们就说它是个狮子。我们说小狮子是一只狮子，行不行？可以吗？这当然可以，大家没有异议啊。因为它血液里面流的那个造化机制是可以让它一步一步成为大狮王的。那一个人虽然是在凡尘里面打滚，污浊尘世里面的一个人，但他内在的成佛机制开始展开的时候，我们可不可以说他是一个佛呢？可以的。所以这边说一物即是佛地呀，你不要想说一刹那他就飞到西天，不是的，他依然在这，不过我们赞许他那个造化的展开，因此称他一物即是佛地。但见性啊，跟前面谈的观照烦恼是一样，明心也是可以忽然得到，但是呢，定力未足毕竟是忽得忽失。见性也就是这么一回事，见性也可以忽然的照见，但是呢，因定力的不足还是忽得忽失。这个呢，就像我们在学习任何技艺一样，偶尔你可以做得很好，但大半的时间其实并不那么好，对不对？但这个事情呢，做过练习，透过练习你就可以呢，越来越好啊。所以修行这是一个练习，不是一个理解的问题。三十四。智慧观照内外明彻，是智本心。以智慧来观照，那个智慧不取不舍的知见，就是叫做智慧。对着外在的事物，当然它固然是必须要有所取舍的。怎么样做比较好？怎么样做比较正确？怎么样做对自己对别人都更有利益？那个是必定要有取舍的。所以我们每天早上从一起床眼睛一打开，我们都在做什么事啊？取舍，你就是不断在取舍。所以对外在事物来说是不能没有取舍，但对内在的感受来说，毕竟它只是一种能量的交错的变化跟组合，对着它我们可以观照它的真相，并且任那一股形成你的所有情绪的那一股清真的能量自由的在身中流动。若是能够对于内在的这一丁点发生不取不舍，任其自来自去，叫做智慧啊。那你要开始观照，是不是如刚刚所说的这样，叫做智慧观照？内外明彻，这个内一丁点的心头上的发生，三心四相的发生，我们常常谈修行第一步少三心非四相，各位这是常常谈的，对不对？那我请问你，三心少掉没？你怎么回答我？你要观照啊，你要在你一天两天一个月两个月生活里面你要观照啊，不然你怎么回答我？一直随便回答我说我也早就去掉了，是这样吗？然后我们看着你的生活就天天充满三心四相的影子，是这样吗？所以对于内外的明彻，外面要外观，我们待人接物要有观照，那固有取舍。对于内在心到底三心四相少几成啊，成功率如何呢？虽然我有对这个学问有点了解，但此刻这一刹那我所持的心
是不是真的能够了然于胸，能够无所取舍，就是内外明彻，四字本心，特别是着重在方寸一寸之内的观照，就是我们心头这一窍之内的真相的观照。这一段话呢，都是在告诉我们呢，要四字本心的方法，就是在于观照这两个字。对，对内也要观照，对外呢也要观照。若是本心，即本解脱；若得解脱，即得般若三昧。若是本心，心是什么做的呢？气。那我这样子说，很多同学会反对啊。心是空无一物的，有没有？空空荡荡的，挂不得一物的，怎么说心是气呢？那我请问你，那道是什么？什么做的？就是气。那气这个字你可能会不喜欢，我如果说道是种能量，你会反对吗？再也没有人会反对。但老祖宗用什么东西来形容能量呢？就是气。当然这气有先天的气，有后天的气，那写的方法也不同。先天的气下面有四点，对不对？后天的气呢，就我们写气体的这个气，但大体上是通用。我们通用的过程中，我们会写气体的这个气，但它所谈的不是空气的气，而是内在的一种能量。道是气所做的，阴一阳之谓道。阴阳是什么呢？就是气。道是气所做的。那人是上帝按照他的形象所造出来的，也就是道按照他的规则把它缩小造出来的，做了我们人。所以我们人里面的主要成分就是什么呢？就气。在我们人里面的精髓，那个气最精髓的点就称为他的心，可以作为感应用的。所以我们感应情感，我们去感觉一个东西温暖的，我心头温暖的，我听到人家说的话，我心头有感动，就感应一个东西，靠什么呢？靠的就是心。好像车轮也有一个心，一盆水你给它凝固之后呢，你也会看到它有一个心，对不对？那个核心点呢，特别的白。一个石头，如果你把它剖开的话，你也看到它的心，那个核心呢，特别特别的硬。那万物都有一个心，就是它的最精华、最精粹处。那人有没有一个心？我说的不是心脏的心，我说的是那个气，虽然散入肢体百骸，依然还有一个核心处，最为精粹敏锐之处，那个呢就作为我们的心头，也就是现在的中丹田。上丹田是神我们思考所在的地方，下丹田是能量我们力量所散发的地方，而中丹田呢就是那一丁点精粹感应非常敏锐的气，作为我们情感的中心，以及人跟天交构的过程之中所感应的一个点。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说的本心。本心什么做的？气，能量。能量的变化形成你的心情，但那是后天的看法。若我们以智慧来观照它呢，它就是能量，而且它会变化，它会流动。我们只是观察它的流动，就像看着一个盆子里面的水在流动，像看着一条河里面的水在流动，这就是智慧来观照我们的本心。看得到这个真相呢，即本解脱，因为烦恼挂碍是由气来编织的，加上你的对待取舍的知见才编织出来的。当你在注意这个真相的时候呢，那个对待取舍是卸下来的。这个必须要透过练习，禅修的目的就这个目的，透过禅修班的种种体验的设计，让你暂时体验到几秒钟的真境，在流动中真的有一个真境。这个就是看到本心的真相。若得解脱，即是般若三昧。三昧是正定，三菩提也可以，三摩地也可以。那我们来翻译它呢，叫做定，正定，正心行处，习虑灵心，心定于本来不动，叫做定。心定于本来不动，叫做定。那它的本来是什么？气。气的本来是什么？流动，流动。定于它的本来的形态下，它不论怎么流动，都是属于本来形态下，没有一点人为造作在里面，我们就称为正定。定于你的造作经营下，而让它不动，这个不动，定是定了，在经典的定义下不叫定，叫动，叫乱，因为你已经伤害到它的本貌。好像天上的云应该飘吧？应该啊，
你用了一个办法，施了一个法术，让所有的云都停住了。假如你有这样的大的法力的话，那施这个法力的人未免太无聊，也未免太多事，对不对？他所做的事情不是顺乎天地之本然，而且是伤害天地之本然。就像你一样啊，内在的能量是自在流动的，我们只是关照它的自在流动，叫做般若三昧。般若三昧即是无念，般若三昧也就是无念的意思。所以我们知道无念是定于本心的原貌，是了无束缚的原貌，而不是没有想法，叫做无念。好，我们来看看下文六祖关于无念的解释。那这个无念呢，为什么要去解释它呢？因为很多人对无念有很深的误会，一下子就堕入顽空。因为无念这两个字啊，我们乍看之下就是没有念头，对不对？就是没有想法。我们甚至会在乎我们有没有发出脑波，我们以这个来检验我们的学习，我们的修行到底程度有没有提升，对不对？但是到底正确呢还是不正确，我们看六祖的解释。他说什么叫无念？知见一切法，心不染着。知见世上的一切东西，你知道这是红的，这是黑的，你知道这是白的，这是灰的，这是高的，这是下的，这是尊的，这是卑的，这是很清楚的，叫做知见一切的法，也了知内在的一切感受的生灭起伏。这是喜的，这是怒的，这是哀的，这是乐的，就是知见一切法。但是心对于这个法的变化呢，是不染着的。心不染着指的是哪个地方不染着啊？是心，这个心这个造字啊，就是上面这三点呢，是代表它奔动的气。仔细反观我们的心啊，就是奔动的气，起起伏伏的气，来来去去的气。这个知见一切法，而心不去染着，在这个气的动态上不去染着分别之见，叫做无念。用即遍一切处，有了这个无念的真知正定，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种无念的正知正见用在日常生活的一切处，一切的地方都可以用。我曾经举过这样的例子，说你去学校接小孩的时候，你最注意的是谁啊？最注意自己小孩。学员就说这是分别心作祟，这个就是不了解用即遍一切处的地方。我的小孩是最特别的，那当然是对我来讲意义是最特别的。你真的看到别人小孩的那份感觉，跟看到自己小孩的那份感觉是完全一样吗？是这样吗？你扪心自问才知道啊。逻辑上来回答是可以一样，例如他正在玩一个游戏，一大堆人就在那边乱七八糟在那边玩，我已经照顾他们很久了，我从早上照顾到现在，我已经照顾到有点烦了，他们当然都一样，我的小孩甚至更烦。但是当我的小孩很久没看到的时候，你看到一群小孩子的时候跟看到自己小孩是一样的嘛？那就不一样，对吧？扪心自问才知道，不要陷入辩论。用即遍一切处，我说我的小孩是最可爱的，真的，我的小孩出现的时候我觉得满心温暖的。但你看着内在那个温暖，只看到温热，就是一个温热在你的胸膛，它再也没别的意义了。当我要发饼干的时候，不会因为那一团的温热而我的小孩子会多几片，不会的。当然小孩子也会做错事情，有的同学会问我说，第一次做错事情的时候我已经原谅他，第二次的时候我又原谅他，一天已经到了第三次的时候我已经很难忍了，到了第四次的时候我终于爆发，然后我会发现我的学习是溃体的，对吗？ OK， 要了解本性，本性比你聪明，不知道聪明有多少倍。我这样形容吧，你的肝怎么排毒的可能不是你安排的，对吧？到底你的小肠怎么去吸收水分的也不是你安排的。好像有一个比你有形的肉体更高的智慧体就在你里面，好像一切安排早就搞定了，妥当了。他还会思考，他还会记忆，早上第一次的时候他已经把你微微的内在的感觉记起来了，第二次的时候他又把你那一次再加上去的知见呢，又记起来了。到了第三次，他越来越大，你所看到的是什么？你所看到的是越来越生气。你已经对他在抗衡，在忍耐。智者的觉观不表示他不会累积不起来，不是这个意思。智慧，这个内在的自信的智慧会累积，但是你所看到的内在是什么？警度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越来越高。但他有多高呢？其实也没多高。
还好一点点，就放着呢也没事。你可以关照着内在的那一丁点微微的紧度，无碍的，根本没有妨碍的紧度。但你可以思考，我外面现在的情谊上，我到底要怎么做？我到底要像第一次这样的原谅他，第二次、第三次的姑息他，到现在第四次，我应不应该选择处罚他？这个是你用你的人生哲学，你就可以选择的。但我外面不论做什么选择，我对于内在正在发生心头处那一丁点能量的变化，依然是清真。对那一点变化是毫无取舍的，因为它实在是非常的微小，它真的非常微小，你要透过观照才能证明这个事情。所以用即遍一切处，你可以用在我心平气和的时候，你可以观照这个实相，你可以用在你大发雷霆的时候，你观照这个实相。那我说这个话你就会听不懂，修行可以大发雷霆吗？各位可以吗？有好多同学很喜欢我说，我终于找到一个修行可以生气的地方啊！但我不是鼓励你这样做，而是我告诉你，在大发雷霆的时候，犹如老天爷一样，有没有打雷的时候？有啊，老天爷也有和风的时候，但有没有打雷的时候？也有啊。你看那个契机有非常温馨的时候，非常激烈的时候，人是活的嘛，人跟大道的气一致的嘛。当然你可以有温馨的时候，当然你可以有非常激昂的时候。但哪一个才是对呢？你看河里的水，它温和的时候才是好的吗？只有这个意义吗？激昂的时候就一定是不好的吗？你看我们的风，今年没台风，明年没台风，这行吗？也不行，光光蚊子就多得不得了，对吧？还有它看不到的意义存在，所以内在的契机源于自性的本貌，它自有停滞的样貌，也有非常激昂奔腾的样貌，但你所看到的是什么？和缓就看到和缓的，激昂就看到激昂的，你永远只有一招任其自来自去，一点分别都不要加在这上面。外在的行仪呢，则是你有很多智慧可以选择跟去考量的啊，这个就叫做用即遍一切处，持着观照实相的心，用在你日常生活的任何选择中，它的弹性会更大更大，而不是只有那几种选择。这叫做不着一切处。我们用六祖坛经这段话来证明什么叫无念。无念者，于念而无念。什么叫无念？不是没有念头，是在头脑的念头里面而心无挂碍。这个念，念念不舍的念，我们的内心有一种贪，念念不舍，一种冲动。我看一个小孩子想要打电脑，想要打电脑，你以为真的是他的头脑想要打电脑吗？不是，是在他的胸膛内有一种冲动，一种能量的感觉在里面激昂。那个头脑后来是被拖着跑的，他会告诉你我很想怎样，我很想怎样。其实这个想往往不是脑袋的想，脑袋的想没有力量。好比我们现在很正常，然后我发一把刀给你说走去杀人，然后你还不动，我说你头脑想杀人，你说好，看你想杀人，可是你有没有杀人的冲动？没有。但那个杀人犯他正在杀人的时候，他的头脑说绝对不行，我家里还有妻小，我杀了一定有事，可是他的手皮皮叉，最后他做了什么事？他去杀了人了。所以那个念不是脑袋的问题，在头脑你想什么都行，但如果那个情绪不来相应的话，那个头脑所想的都是空的，都叫无念。所以我如果常常告诉学员说，头脑的任何想法都叫无念，大家总是这样怀疑的眼神看着我。但你想想你的人生，真正造成不可收拾的结果，以及你的所有烦恼挂碍，到底是脑海中的思考就会烦恼挂碍，还是必须里面有一个冲动你才发生这个现象？你得仔细观照看看，才能够了解我所说的话。所以为什么说于念而无念？头脑里面可以有念头，可以想任何东西，可以计划任何东西，可以算数学，可以想物理，什么都可以。可是呢，对于胸中的发生呢，了无攀附，不是没有发生哦，是了无知见的攀附。那这个时候同学又会问我问题啊，说老师啊，你说胸中的气机、胸中的气血、胸中的能量跟脑中的知见到底要怎么切割开呢？那你得听清楚哦，我再回答一次，我从没有说过这件事。我说的是源于发自你内心的那个声音，而那个声音带着分别，
透过观照它的实相，让它自然不见。我们所说的知见拿下，了无挂碍，了无污染，是讲的这一回事情。我们不是讲你头脑的事情，头脑想什么，不配上那个能量的冲动来支撑它，那它一点用处都没有，跟风一样，对不对？各位，杀人的杀怎么拼？是啊杀，对不对？杀猪的杀怎么拼？也是是啊杀。你在头脑想一个杀，它只是一个声音，对不对？若不配上一个冲动涌上来，跟好恶涌上来，你怎么会去做那个事？根本不可能。头脑的念头永远只是个毫无力量的声音，而那个力量是从内在的能量窜入你的胸窝，做了分别才开始的。所以无念不是没有念头。我们再看修身解禁这一段，无念乃为真空。真空啊的意思是，这空里面还有一个真，不是真的比空还空啊。就无念其实就是空里面有一个真，在胸膛的污染是空的，在所有的一切的知见是真的。而见真性这个当下呢，所谓的真是什么呢？就是真性，气的原貌，性就藏在里面。如果不是这个见解呢，是否则即落于顽空。顽空就是以为没有感觉，以为胸中没有波动，以为脑袋没有思想，以这个为无念的定义，即是落于顽空。